老老老哟，抱着绝对你懂的诗句。猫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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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绝对你懂的诗句。油猪鹏鹏和猫又丁满，自从拍完了电影《狮子王》以后，都分别有了自己的事业。鹏鹏还是喜欢面朝黄土背朝天的在泥里打滚，丁满则是和家族兄弟开了一家猫幼水疗 SPA 中心。辛苦了一天的鹏鹏又来到丁满店里准备放松一下。鹏哥，今天是什么风把你吹来了？提前也不打个招呼呢？来来来，小弟我给你放松放松。还是丁满，你这舒服啊，要是有点小曲听听就更好了。鹏哥，你不嫌弃的话我给您唱吧。老老老哟，抱着绝对你懂的诗句。猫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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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绝对你懂的诗句。老老老哟，抱着绝对你懂的诗句。猫哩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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绝对你懂的诗句。Thank you。老弟唱的不错，此曲只有天上有，人间哪有机会闻啊。